这个叫好可爱哦。嗨啾，哟，进来了，我们开始喽。好 ，start，start， 出战，出战，出战，已经抽到了黄金装甲，会很厉害。是啊，我一开始就黄金装甲、欸，哎，巧克力好像也有一个是 Scott， 对不对？对，可是那只有实剑跟加速药水比较弱一点。加速药水很好用啊，你可以一开始就拿着，然后你看效果如何？我看你等下可能会掉下去，都给你，都给你，药水全部都给你，我去喽。烂透了、啊，不是队友吗？我这队友烂透了。如果你杀掉的话，我会多一个灵魂吗？不会。哦，这张感觉还蛮不错的、哦。楼下让我想到 Underground。哎、欸，已经有人过来了，太快了吧！杀杀杀！过来了，有武器吗？我打在一起了。啊，你死了吗？我已经死了，我差点干掉他。上面有两个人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哇，你干掉了，所以还有一个人。哇呜！我看附近哦。附近没有人要过来了，这边有一把黄金剑，哇，锋利的黄金剑，而且你还可以盖到旁边，因为他们是直接过来，所以他们的宝箱都没有拿。我觉得我这场有机会赢，可是另外一边有人要过来哦，两个人有可能会直接踏过来哦，我觉得你可以看有没有办法把他们打下去。他就跳，他也怕我，他居然会害怕，干嘛、啊、干嘛、啊？他有吊杆。哎、欸，他盖过了，他盖过了。等一下。基本上有点打不赢他们啊，但是可能可以看他们有办法打下去。哇，来了来了！阿森，阿森，姐姐，分神！而且另一个居然在那边看着他的队友死、欸，他在观望哎，他不敢过来，太垃圾了，他来了。我刚好吃了金苹果，但是加油！呀！哈哈哈 ！Four kill， 我杀了四个人了。而且你知道，他没有武器，他只有镐子，他用镐子跟你打。剩下两个玩家，我跟他。对，他的装备是黄金帽跟衣服，然后锁链裤子跟皮革鞋子，还好。好。哇、哦，有弓箭，他有弓箭。哦哦，而且是附魔弓，过来喽！他过来了，他也是附魔剑哦。有办法吗？有办法吗？不！哎、太强了吧！杀了九个人，整场差一点就可以获胜了。是啊是啊，你知道吗？我可以抽奖了。哇塞，太快了！要抽到合作模式其实还蛮难的。Sky Cage 啊，我抽到那个，抽到什么？我们等一下开始的那个笼子啊，会变得不一样的颜色，算是一个皮肤是吧？对，算是一个 skin， 蓝色的，很酷啊。有啊，有些人是那种木质栅栏。我这里面有实践，左边的好像撤离了。他上来了。丢，丢钓竿。嗯，还干嘛啦？太可爱了。可是他们是新手。哎、欸，那么快就过去了！协助，给我干掉了！哦、yes， 他有传，他有中间珍珠，他有中间珍珠。对，有中间珍珠。哇！你帽子吗？铁质全装了。你的攻击力是多少？我是6.25，我是加6、啊。那我是多了0.5。中间目前好像还没有人。好啊好啊，中间有啊，那个平台上面我看到两个。哎呦，在上面不知道在干嘛，小心我帮你看。好。我被撵住了。我看到了两个人跟一个人在打架，他在看我。我也在看到丢雪球、欸。小心你不要笑。好准哦。哦，你太准了吗？好了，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我看一下哦。天哪，四个人代表还有一个人不知道在哪里。在哪里？他游上来了。他有附魔的装欸。嗯，他的衣服跟裤子都是附魔的，感觉有点强。对。我需要另外一个人帮助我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你这样直接就跳过来了。我需要另外一个人帮助我，太勇敢了。我看看另外的人，他在跟我切换。他等等出了，他断线吗？另外的人断吧，这两个人都还在。啊、他过来了，哎、欸，他们怎么打成一团？哦，有机会吗？有机会吗？啊！不用等力，好猛哦！耶、yeah! ！我已经自
霸这个游戏了。哇！我操！赢了，赢了！太强了！开心，开心！好猛哦！哎、欸，你真的是战神呢、欸！活塞雷来着，我今天手气好好哦。哎、欸，我们右边的感觉比较菜比吧？你说他们的玻璃比较菜吗？很近哎、欸，他们好像随时跳过来的样子。后面哦，我们的屁股后面也有一个。那我们一人盯一边，你看着那里，我看着他，他想跳过来的样子。这个家伙好可爱哦！我跟你在一起。会，他只有一个人。好，后面也只有一个人。下去了，他下去了。后面。哦，差点掉下去，还可以吗？可以 ，nice， 哇，差点掉下去，哇塞，欸、他是附魔金剑呢，快，哇，他身上是钻石全附魔吗？真的假的？我有看错吗？前面那个家伙是钻石全附魔吗？太夸张了吧，铁装钻石全附，哎，钻、欸、石头钻石石，好强哦，等下拿弓枪，拿弓枪，打到你是扣两滴。你再吸引他一点注意力。有，我绕过去。中间有一个人哦。我现在正在潜行。哇、哦，他有附魔的，我、哦、好强哦！我死掉了。哎、欸，哇塞，他是燃烧剑。我刚那个人也是燃烧剑，他直接把我打下去啊！天哪！然后我砍他了三下，他才扣十滴血，好帅哦！他现在主体强了，全套附魔哎！我猜他应该很快到中心点，然后里面应该有很多道具。我到现在还是没有看过中心点的道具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通常去到都已经太晚了，嗯，我觉得他应该打得赢哦。我两个都是燃烧，两个都在燃烧，刺激刺激，谁会赢？哇好哇哇，九滴十滴七滴两滴，哇塞，居然是那个赢了，对啊。哇，这场我输的，我觉得有道理。对你输给冠军，我输给亚军，有道理。这样子我们就是季军了。为什么没有人啊？对啊，哦呦，来了，有他可能啊、哦，我们是第一个进来的，好酷哦！呜呼，哎、欸，这房间我们开的，你们给我们尊重哦。我们是房主哦。我们左边两个都是史蒂夫，哎，裤子，哎、欸，有经验瓶没什么用，武器，东西在哪？东西、啊、应该还会有一个宝箱吧？ 对，通常会有三个，这里找到了，有，在上面。哦、附魔的，然后有有装备，你可以拿，有血球你也可以拿。但他们两个人都是附魔的，他们血比较低耶，十五滴血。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后面还有人哦。哎、欸，哇、哦，刚刚他怎么掉下去了？啊，可惜。哎、欸，有人又要来了，他剩几滴？他二十滴血，他有吊杆。我觉得你先等他来好了。好。从下往上打，哦哦，他怎么自己烧自己了？那是我丢的，哈哈，好猛哦！哦，你到，哎、欸，旁边来了，后面，哇，哦、大一哦，我在看装备的说，啊、我们被两个史蒂夫，可恶！哎、欸，我刚还蛮厉害的说，对啊，哎呦，而且我觉得你是有机会可以打赢这史蒂夫的，哈、哎，蘑菇岛。你开上面的宝箱，我去下面。好，这边有帽子哦。剑我也扔了。好，我跟在你后面。Come on, come on。我先慢慢上去，好慢啊。斧头，我拿上面的。好，你拿。衣服跟帽子。要退了吗？还是等一下？会不会太贪心？东西都没了，把它打掉，碎漂亮。好，我吸走。如何？还有东西吗？先占据，我们占据这个地方。占据吗？右边来了，右边有人来了。解决，解决。钻石库，注意一下周围哦。好。没有人。好紧张。旁边有人，还在战斗。Okay. 好，占据，都占据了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箱子呢？都扫过了吗？对，都没有。哎、欸，旁边有人来了，完了，他剩八滴，漂亮啊！联合攻击，是我刚其实没攻击，都是你打的。旁边有人来了，又有人来了，攻击他 ，nice！ 有他死了，还有吗？雪人，没有，差雪人。可是我们现在血量有点低微，剩下五个人哦。燃烧武器，锋利，有人吗？有人来喽，有人来了。
我绕另一边打他。好，他在我这，还在我这。哎呦哎呦，他刚还没拿武器。好，解决。太好笑了，剩下四个人。哇，我们好猛哦！好好好好，我的血补完了。我现在有超多血球。好，有人来的话你就揍他们。现在敌人的位置在哪里？你有看到吗？我这边只有看到一个人还在遥远的。对，另外一个我也没看到。我在找。他就铁衣而已。哇，突然觉得当王的感觉真好。世界盟啊！我没办法等，就是直接冲了。直接冲了吗？因为他们没有装备耐久。如果等那个一分钟之后，他们可能就会拿到了。可是我们会不会掉下去啊？对不对？也是啊，中间的装备一定会比他们好，这应该是。refresh， 保护五的裤子。哎，我拿到。这边有两只弓哦，这边有两只弓，你的天下了。nice。防弹的胸甲，防弹的胸甲，烈焰使者哎。耐久防弹。哦，强力一的弓。好，对，就是我刚刚留给你的。OK， 这边有防弹的胸甲，就是打火石，我们不太需要用到。效率经验瓶还可以再附经验值，应该不是很需要的。好，我觉得是差不多可以直接冲了。他们一定没有我们厉害啊！有解决，干掉了 ，Victory！ 耶 ！Kill number one， 我是 Kill number three。哇！我们的战术成功了！哦！哎，我的兽有十一，我要去抽！抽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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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爽哦！我真的觉得我没有好大好大的进步，真的，我们越来越强了。这个黄金铠甲真的是很棒啊！有这铠甲有差、啊。刚刚那是什么声音？然后抽到什么？抽到什么呢？哎，过好一点，哎。King 的好像是符文哦，是什么符文？那个铁质胸甲的，我来帮你看一下啊。King 的铁质胸甲符文，对，gain 5 seconds of resistance to with the game start。你在刚开始的时候有五秒的恢复。我觉得还不错，怎么这么棒啊？还算可以啦，真是好啊。这样一开始有人打我，我就有五秒的回复，不怕啦。哎，这一场是不是直接用跳的、啊？马上过去吗？可是这一场很容易，大战很容易过去。我们应该最后就是最后不是最后对对，不是最后，就是稍缓。上面这边有那个东西，要去中间吗？现在差不多。不要！我们现在这边超危险的。对对对，很危险。不要先盖大一点，盖大一点，免得等一下有人扔东西，哪里都不怕。我还可以偷中间的宝箱哎、欸！哎呦TNT哎、欸，拿走！岩浆，可是TNT点燃不了哎、欸！你为什么放在我们家旁边啊？你在想什么啊？不回去啊！剩五个玩家哎、欸，可以，真的可以电五个玩家，其他人都在旁边。现在把这里炸了吗？有，现在拥有炸人的是哎、欸，有装有装吗？有！哎呦，为什么没有人来中间？还是中间的人都死完了？效率稿、啊、打火石跟 TNT， 我点燃 TNT 看会发生什么事。退后退后退后！好危险哦！退后退后退后！哈，炸弹客！我们把路弄断，他们非常惊恐的看着我们，想说你们在干嘛？他们过不来啊！哇，这边还有 TNT 七个，然后再加上打火。我拿到弓了，我拿到强力弓了。我在哪？他们这样，一个掉下去了，一个掉下去了。到底在干嘛？好紧张，好紧张。哦，哎、欸，他在后面。啊，我下去了。你们干掉他了。Nice， victory， winner， 我们又赢了。耶！yeah!我们的剪接就变成三连胜了，有没有？对啊，三连胜，那剩下都没了。我可以抽奖了。等等等等等等 ，team， 来个队伍。team， 我看你会抽到什么？绿色的笼子。耶！
看这集 episode， 差不多看到这了。希望爸爸们会喜欢这集 episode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你可以去巧克力的频道去看看。我们下一集 episode 再见喽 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